老爸呢是农村的光头强，然后他要去拉树了，伐树去，然后开着这个车去。我一会儿我也跟着我老爸去。现在这爸爸这什么呀？汽油。汽油啊？啊。这往哪灌啊？邮局里是吧？我还红色的这汽油啊。他搞直播啊？没搞直播，我记录一下你们拍伐树。要看着你的直播我。你看着我，俺大爷都看着我。走，5乘9场。5乘9场出发。我一会儿找你们去啊。俺爸开这个车去，然后我一会儿我骑车去找他们，去那个我们这里有那个古北村酒厂老酒厂去，那里面改造呢，然后把里面的树给伐掉。然后我爸呢是我们当地的这个伐木工，收树的。一会儿带你们了解一下。我现在呢已经进入了古北村酒厂了。这两边呢都是一些石像，这个是孔子，这个是刘彻，它这里面应该是在改造，所以要把这个树给拉掉，然后有点碍事了。我爸呢是我们这当地有名的，就是伐树的。如果谁家就是你像这个树嘛要卖掉，就会卖给我老爸，然后让我老爸把这个树伐掉，直接卖给我爸。这是那个酒厂的之前的那个车间，这是那个老酒厂了，一般人可进不来呀。古北村酒厂呢，现在已经搬到我们那个县城那边去了，啊，就在这个古北村酒厂这个后院这里，咱也不知道他要干嘛。你看这些土啥的，里边有砖头，是不是？哦，这里应该是之前的那个厂房，给拆了。哇，我老爸的那个船队的队员还没来呢，等到来的时候就开始施工了。几棵树啊？4棵。这2棵，那俩？这2棵，那俩？这么高？好了，他团队的队友来了。这个开车的呢是我爸的队友，70了已经。还在伐树，反正这农民嘛，挣个钱不容易，不靠种地嘛，就得干点啥，就得谋生，不然的话，你就在农村都混不下去，不挣钱。这都是苦力活。第一次见我爸来伐树，从小到大没有来过。小时候我爸是不允许我来的，因为特别危险嘛，因为这2棵树就不粗，然后觉得可以才让我来的。没有你录这说实话。你先弄一下子，俺录2吧。哇哦！行。看你的，放好手。就我爸跟我大爷2个人伐树。大爷你70了是吧？70了，该弄腿容易嘛，还得70了还得上树伐树挣钱。我也上树，我说头的时候你给我拍个视频才好的。下边再喊着孩子，1、2。这不是可以删掉啊？这个有人拿着卡上去，你才没事。我都是绕卡，哪一个？我怀疑你俩是新手啊！伐了多少年了？10几年了？20多年了。伐树伐20多年了，有点紧张啊！我今天来拍视频有点紧张。
倒起来。正端。我是正端，我那手荡着。这啥？什么？一出手，一出来头呀，一出手，好，行了，我。发数就靠这个油锯了。我大爷在那边拽，我爸在这里发。哇！1分钟不到，发到了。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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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从小到大，我第一次见我爸发树。以前的时候，我爸是不让我来的，怕有危险，因为那时候小嘛，没有眼力劲儿，所以不让我来。厉害厉害，佩服佩服！大爷，你整这个干嘛呀？拽。往这拽啊！哦、你想让他往哪倒，他就往哪倒啊，对吧？你让他试车。妈呀，是不是？你了。啊？开始拉这一个，你看我大爷在那拽着绳，这个我大爷把他往哪拽，他就往哪倒。这可是个技术活。又一颗放倒了。刚才那2颗眨眼功夫已经发完了，然后现在开始处理这边的这2颗。哦，厉害！我都不敢离近，离近的话我就特别害怕，听到这声音我就特别害怕。我现在站这，我都不知道该往哪站，这个树该往哪倒，我都感觉可别砸着我，我躲远一点吧。你看挣这个钱多么不容易，不管挣多少，危险，特别危险。刚才我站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吓得我就往后退了几步。我也没有问我把这个树拉掉之后去做家具还是做啥呀，我也不了解，我也挺失职的。反正我是被我爸这样靠伐树养大的。在农村，要是不种地，还没个手艺的话，真的是不好混。你
看我大爷70了，真的是不显啊，一点都不显他这个年龄。在城里70岁的老头就已经退休了，然后就等着养老了啊，雇上几个保姆。你看在农村嘛，就还在干活呢。看看根据这个年轮，这个树有几年了？大家能看出来吗？这好多蚂蚁啊，树蚁嘛，这叫，在这爬呢，好多呀。我感觉这个树得有几十年，10年、20年应该差不多吧。别看它不粗啊，但是需要10来年儿。我看这个年轮实在是看不出来。刚才呢问了一下我爸，我爸说这个树呢大概有15年左右的时间了，给我估计的也是差不多的。我现在就跟个小傻瓜一样，又站到这个位置了，觉得我站哪都是危险的。我好像就是特别碍事。现在呢，用3轮车，看到没有，把那个树给拴起来，然后用车拽那个树，因为那里靠着那个墙嘛，生怕倒到那个墙上，给人家把墙给砸塌。然后我站哪都不合适，我就站到这里了。本来是想着能帮上忙，但是忙也没帮上。不过看到了我爸的不容易，从小到大第一次见到，就是要钱的时候啊，找我爸小时候要钱的时候，真的是就觉得我爸呢就是特别抠啊。现在知道这个钱是挣的是多么不容易了，并且特别的危险。现在我就不敢往那边去了，我只能站到这里了。这里还有一个车，我也不知道我该往哪躲。我往这边来走走，就能看到了，只能在这个角上远观了。哇，倒了4棵，已经完事儿了，就这4棵，听我爸说。一会儿问一下有什么能帮上忙的吗？如果没有帮上的，我赶紧离开这里吧，太害怕这里了，好危险呀！这个车想往那边去，然后在这误车了，过去了。用这个小棍儿当尺子。这样截成一段一段的双车拉走。我能帮上吗？你看着了吗？干这个工作还得有力气。
我是帮不上什么忙，我爸也舍不得让我帮忙，因为这个太重了，也怕把我的腰给弄坏，所以呢，我只能给他们记录一下吧，让大家了解一下。对吧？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我靠！你看，哎呦，这回来70多头啊！拍我扛不住大的，哎，还没洗了。200来斤，厉害！我掉上边了就，掉上边。现在年轻的有几样能比哈？让20-30岁小伙子一个月给他1万块钱，让他来干这个，你说他干吧？咱不说1万、2万，有没有来的？招工了？你们团队还缺人吧？啊，缺嘞。缺人呀？需要家长为凭的。好嘞。没错。好嘞。高薪人才。有没有来的朋友们？你看过毛呢，过毛呢。一路上呢是有点激动。到一点了没有？现在那里还有2个，这个车装了2个。压啥上了？压那个被挡住了。啊？弄回来，你不哪里卡住啊？哦，那个轮儿卡住了。不是，那个皮带轮儿。不是。皮带轮儿。很多，把我车给拽下来。这要给拽下来。就车给拽下来，把车给拽下来了。它卡住了，正好能出疙瘩哈。那扶上了就。哦。幸亏是个3轮，要是个轿车就毁了。也不知道是不是我给我爸拍视频的原因，反正今天和我大爷他俩伐树的时候，一路是窘况百出呀。然后我现在呢，因为着急要回县城嘛，再不走的话天就黑了。现在已经是5点了，所以呢，就是给大家拍到这儿吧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小灰灰的帮小灰灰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。我们下视频再见，拜拜。